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第231回，混乱。赵小乙黑杆长枪抖擞，阵阵涡流卷飞了对手双刀，枪尖贴着那人喉咙，有血丝滴落。对手脸色灰败，我认输了。赵小乙收了枪杆，扛在肩膀上往回走。红旗帮最后的20万两上的是赵小乙，对手是原来黑旗帮的二当家，趁郭婆出事自立门户的安千路。场下安千路脸色难看，他怨毒地望了一眼赵小乙，可也说不出话来。无论内里如何勾心斗角，武旗自成一体，赵小乙有资格为武旗出战。现在先放你一马，等到和红毛子真打起来的时候。安千路心里发狠。之后蔡谦赢了白底帮的一位好手，张和把牛尾帮的少当家打败，三家的钱都用干净了。账房把墨迹淋漓的宣纸落好，朗声说道：武旗联盟胜9场，平5场，负7场，共计300万两。安南张和胜9场，平5场，负7场，共计300万两。蔡氏天博斯胜9场，平9场，负6场，共计330万两。宝船王林氏胜8场，负4场，共计220万两。义史朱奔胜8场，负4场，共计220万两。李岩手里有红旗的军火大权，算上蓝旗的一部分船只人手，也只凑了这些。张和也几乎榨干了手中的军备钱粮。蔡谦咳嗽2声：你瞧这事儿弄的，那咱仨再加点儿？不必了，且看朱林二家吧。蔡老板要是手头富裕，也可以再加，只是得要军备才行。白银绸缎田地这些可算不到里头去。张和皮笑肉不笑。安南国王死在英国人手里之后，安南境内分裂成几块，张和蒙受的损失也不小，300万两已经是他能负荷的极限了。20万两不是一个小数目，一家大海盗金库里的流动银两也就20万而已。让张和再拿几艘大船、几10门火炮去凑20万两来，是万万做不到了。不客气地说，妖贼海盗这次盟主之争是真的到头了。张和倒不恼李岩，两家仇深，有现在的局面早就在预料之内。可没有蔡谦从中作梗，盟主之位张和绝对有一争之力。何况能把张和的火船人手算计得这么精准，红旗帮做不到。只有制定规则，又和所有海盗合作多年的蔡氏天博斯才能够做到。这次的事，蔡谦算是把张和得罪狠了。蔡谦眨了眨眼：二位要是不加，我暂时也没这个心思。李岩也摇摇头：先不加了。李、蔡、张三家和义史、宝船王2家的军备消耗差距已经拉开，再玩命赌注，局势也不会因此改变。蔡谦的算盘是什么？李岩也在期待。李岩打了个哈欠，弯腰冲郑秀儿耳语了2句，转身离开圆桌。天宝龙头哪里去？严阿九开口问道。撒尿。李岩回应一声，路过红旗围坐的桌椅时，冲几名头领低语道：叫人回船，把林老头带来。招呼我已经打过了，他知道怎么做。蔡谦眼看有红旗的海盗偷摸离开，也没在意，把头一偏，望向甲板。各家浑水摸鱼的小头领也上了一个大概，
算计着这次自己赢了几场，能在未来的大海盗联盟当中捞到一个什么样的职位。几家欢喜几家愁，而此刻还能比斗的海盗势力便是林朱两家了。两边大海盗都只赢了8场，比李、蔡、张还少1场。可是他们手里的军备足够他们再赢个3、4场。朱奔哈哈大笑，想不到啊，老林，笑到最后的竟然是咱们2个啊！如何？你还能拿出赢几场的银子来？林阿金咳嗽2声，好一会儿才顺过气来，漠然地望向朱奔，说道：我能赢几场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朱老大你往后1场也赢不到了。哼，那得看你的本事了。铁鹤兄弟，你上。他身后站出一个持9环大刀的汉子来，胸口纹骷髅头。他站上甲板，一拍胸脯：谁和我打？林阿金身后一个头脸都被斗笠遮住的汉子走了出来。这人一身精悍短打，小臂肌肉虬结。他摘下斗笠，旁人才发现这汉子头发眉毛都白了，胡子团起，威严似雄狮似的。场上一阵喧哗。宝船林氏全狼海鬼，敖星赐教。全狼海鬼，练法不是失传了吗？武器的高丽鬼，宝船林氏的全狼种，2家秘法合在一处，才能练出全狼海鬼啊！传说中的天母禁卫。5大海盗势力底蕴各有深浅。蔡氏手下有挂名炎性火计的火鼎蜀种，张和、吴勇一人就拿下4场胜场，手下门徒实力过硬。李岩苦心经营，自身和扎小刀不提，智农、赵小乙、千军彪也都有一时之勇。就连朱奔还有一个修炼有成的龙子婆做帮手，唯独宝船王林阿金稀里糊涂打到现在也没有太出风头的人物站出来。这一刻，林阿金终于发力。那汉子心里知道厉害，脚下一蹬，大刀砍向敖星的头颅。几十斤的后背砍刀斩在敖星的眼皮上，敖星纹丝不动。众人见状连连倒抽冷气，这还是人吗？该我了吧？敖星伸手握住砍刀，稍微用力，那精铁兵器就被拧成一团褶皱废铁。朱奔手下的铁盒兄弟圆睁着眼睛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他正发懵，敖星一巴掌拍过来，满口带血，牙齿打着转飞了出去，铁盒瘫软在地。敖星的额头有一道血印，他一回头朝朱奔拱手：朱老大，还请再派人来。已经没军备上场的张和闻言冷哼一声，全狼海鬼一出场，这手搓铁成泥的确惊人。可他眼光毒辣，这大汉水平是一流，但绝非顶尖，也就和严老六、天宝仔那个叫刀仔的红旗弟兄相仿，比起自己以及严老大来都要差上一些。要不是自己没钱上场，哪有这个叫敖星的出风头的余地啊？一使朱奔手下人员驳杂，可真正的高手并不多。随着敖星的上场，原本野心勃勃的朱奔被一盆冷水从头浇了下来。一连3场，敖星一人便把朱奔手下的3名海盗杀败，这才精疲力竭的退场。林阿金胜11场，遥遥领先。朱奔脸色难看，冲着众人大喊：我再出100条账板帆船，折成20万两银子，谁和我打？可此刻已经没有乐意再上场比斗的了。朱奔胜8场，场次垫底。看来胜负已分呐。蔡谦慨叹一声，他施施然站起来：诸位，宝船林氏胜场最多，按照咱们之前说好的规矩，林阿金便是这次天博斯大会决出的盟主了。群盗左右环顾，亲近宝船林氏的海盗头目神色兴奋。朱奔阴着脸，张和冷笑出满口白牙，不知道打什么算盘。
郑秀儿若有所思，李岩去尿尿还没回来。且慢。说话的竟然是林阿金。所有的海盗此刻都把目光集中到了这个身形瘦弱的中年儒生身上。我这身子骨弱，受不得战火颠簸，可当盟主的哪有不能坐镇前线的道理？众人闻言眉头一皱，林阿金好像早就做好了准备，脸色淡然如水。宝川林氏自敢不能担任盟主大位，多赢几场不过是侥幸。我退出这次天博司大会的盟主争夺。啊，这怎么行？林老大现在才说这个，是戏弄我们吗？现在怎么算？众人七嘴八舌的时候，一个人声阴冷，所有人却都听得清清楚楚。林阿金退出，我武器联盟和蔡老板都是赢9场，可蔡老板出钱最多。按照刚才说的，盟主当然是蔡老板的了。张和一拍桌子，手指一戳蔡谦，语气森森：“好你个姓蔡的，林阿金跟你是一伙的！”严阿九抽出半截火晶剑，严老大眼眸半闭半睁。张和舌战春雷，蔡谦只当春风拂面，半天才一拍巴掌。张兄弟要是也认为我应该当盟主，我也只能却之不恭了。你他妈想得美！朱奔眼珠一转，也聒噪起来。对，姓蔡的你使账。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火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喜欢本故事，请直接订阅本专辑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